大家好，今天呢跟大家聊一下美国人是怎么样对自己的孩子的，他们是怎么教育自己的孩子的。来了美国以后呢，就会发现美国人竟然是这样对待自己孩子的。就拿刚出生的婴儿来说吧，一般家庭呢，在孩子10个月之前，都会让孩子跟父母睡在同一个房间的。10个月以后，就会把孩子移到自己的婴儿房。一般在14个月大以后的婴儿，就会让孩子自己独立睡觉。独立睡觉就是每天在同一个时间把孩子抱到婴儿床上，不管孩子这个时候有没有睡意，然后关上门，任由孩子哭。孩子哭累了，自然也就睡着了。这个阶段大概需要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当然了，这段时间呢，家长会偷偷的看的，会偷偷的观察孩子的动静。过了1个月难熬的阶段后，只要到点就把孩子抱到婴儿床上，孩子就习惯的乖乖的睡觉了。所以呢，大家常说中国的孩子是抱大的，美国的孩子是爬大的，这话一点都不假。孩子小的时候加上顽皮，肯定有摔跤的时候。当孩子摔倒的时候，美国的父母是不会急着跑上去搀扶的，而是让孩子自己站起来。日子久了，他们自己也就习惯了，摔倒的时候也就自动爬起来了。孩子到了上学的年纪，美国的父母也不会在意孩子的学分，更注重于孩子的独立自理能力以及孩子的成长。他们教育以鼓励为主，从不打孩子。家长们不把自己的孩子与别的孩子进行攀比，而且呢，家长们还会鼓励孩子们参与登山、攀岩等冒险运动。他们常常带孩子出去野营、冲浪，在大自然里磨练、历练，并鼓励孩子们自己动手搭建帐篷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们就是这样子教育孩子的。他曾经跟我说过，他们有一次就是带孩子出去旅游啊，那3个孩子呢，有7岁的、10岁的、14岁的。出去旅游之前呢，他们就要求孩子自己准备行李，也告诉他们了，你们要自己看一下我们要去玩的地方的天气自己检查一下，看看需要带什么东西。结果呢，这3个孩子在收拾行李的时候，他们就没有去看那边的天气。等他们到了旅游的地方呢，天气就比较的冷，3个孩子就冻得瑟瑟发抖。那家长就告诉他们，给你们说了，让你们看一下天气预报，你们为什么不看呢？你们不看，那你们就自己冻着吧。从那以后，再带孩子出去玩的时候，孩子自己收拾行李，什么季节的衣服他们自己都会带上了。而且呢，从小就让他们自己洗衣服，虽然都是用洗衣机洗，但是一人一个篮子，准备好自己的衣服自己洗。那他们跟我讲的时候，就是那个最小的呀，只有6岁的时候，也让他自己去洗衣机洗，因为洗衣机比较的高，所以衣服放进去小的拿不出来。那他们就偷偷的观察到老2抱着老3的腿，老3在洗衣机里面去拿衣服。我跟大家分享这些，就是说美国人还是比较注重这个小孩自己独立的做一些事情，从小就去独立做，培养孩子的勇敢和独立性。到孩子18岁以后呢，绝大多数的孩子都会自己挣钱读书。那我们经常去快餐店呀，看到的基本上很多都是学生在这里打工，就是他们每天或者每个星期做几天工。即使经济条件很好的家庭，也会鼓励孩子挣钱，让孩子自己支付保险费、学费以及其他的费用。我儿子在他高中毕业的时候，我也是鼓励他出去打工。他上大学的时候，我就帮他买了车了，但是呢，我是帮他贷款买的，他呢就自己赚钱来还这个贷款。美国的父母一致的观点是，通过劳动去实现自己的目的和生活经验，会让孩子更有成就感，同时呢，也知道赚钱的不易，并珍惜劳动所得的每一份回报。孩子父母的这种做法在美国已经形成了社会风气。到了孩子成家立业的年龄的时候，
美国的父母既不会给孩子准备彩礼，更不会为孩子成家买车买房。孩子们的生活一切都要靠他们自己去努力去创造。再等到有了下一代，美国的父母是不会帮子女看孩子的，也不会插手子女对其孩子的教育。他们认为孩子的爸爸妈妈亲自陪伴孩子长大，并引导其好好的做人做事，这才是给孩子最好的爱。美国人呢，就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孩子。对于他们的这些做法呢，大家怎么看呢？美国人不打骂孩子。在美国，体罚、言语羞辱或者其他手段造成孩子身体或心理伤害，当事人是要受法律惩罚的，父母当然也不能例外。不打骂孩子，要纠正不良行为，培养好习惯，大人需要特别的智慧和耐心。比如要求小孩收拾地上的玩具，小孩只有整理干净这一套玩具，才可以进行下一个节目。同时呢，离开座位时也需要把椅子推回原来的位置。从小呢，就教育孩子有一份感恩的心。我曾经也看到一个美国的妈妈带着2个小孩，一个4岁，一个2岁。那当孩子饿的时候呢，她把食物递给4岁的孩子的时候，4岁的孩子就会说谢谢妈妈。但是2岁多那个呢，因为他刚刚开始学说话，所以呢，他妈妈就一直让他说谢谢，说谢谢，直到孩子说了谢谢，他才把食物递给孩子。美国人对于外人的随意触碰会感到很不舒服，甚至认为是侵犯，所以呢，小孩子呢也被教育的不可以随便触碰别的小朋友，更不可以推挤别人，不礼貌和有伤别人的话也是绝对禁止的。父母和老师还要时不时地提醒孩子，咳嗽要掩住嘴巴，打喷嚏呢要掩住鼻子，不能随便乱扔垃圾，做错事要道歉。美国家长注重孩子的信心、责任、能力、品德、独立性等方面的培养，擅长运用鼓励、引导、以理服人等等方式进行教育。他们不急功近利，注重孩子的长远发展。美国人很尊重孩子的正当意志和个性，不以自己做父母的意志去支配和限制孩子。他们注重的是让孩子的才智、特长和兴趣得到自由发展。比如在选择职业上，孩子长大了干什么好，父母都会同孩子进行朋友式的讨论，提供参考意见。但是呢，最终还是尊重孩子自己的抉择，不会包办代替的。他们认为，尽管职业不同，经济收入有多有少，但地位是平等的，没有什么高低贵贱之分。干什么职业不太重要，重要的是自立自主，与自己的志趣才干相投，并且相信只要肯努力，总会有回报的。关于美国人如何教育自己孩子的话题呢，我今天就简单的说到这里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，咱们一起来讨论这些问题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也感谢大家的关注，也感谢点赞的朋友。咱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。